First blood. Double kill. Triple kill. Quadra kill. Penta kill. Ace. 二后，陈师傅修路只修卸车的路。今天东家买了刹车抓头来修路，这个胡拉的雨呢，是搞了个套差包月还是怎样？都连续下了1个多月的雨了，路上打滑，车子进不来。今天我们的精神就是用抓头修路。我们首先把这泥巴路简单的修一下，让车子倒进来。没想到第一车在这个路口就卸车了，货车司机在车上一顿骂骂咧咧，把我家人问候一片，就把车开走了。怪我修的什么路？兄弟们，你们看这能怪我吗？是不是？这下雨天打滑本来就容易卸车，这路上表层的泥巴我也帮他扫开了，车子倒不进来我也没有办法呀。第一车抓头我们索性就贴到这里算了，本来这一车是要贴到大门口去修路的，但是如果不把这里修好的话，后面的车也进不来。这个活我是用一个起步价包的，东家说他买了刹车抓头，只要我把这刹车抓头把路修好，然后整平压紧就行。我想了想，这刹车抓头我最多1个小时就可以把它整平，只做1个小时的起步价是400 money， 加拖车费200，总共600，还是很划算的。没想到这一车又卸住了，倒不进来。接下来开出去到第2次，第2次还是倒不进来。货车司机也在车上一顿骂骂咧咧，这挖机是修的什么路？我坐在挖机上面都能够听到他在车上面问候我，我真的也是挺无辜的。这车抓头倒在这里，我就只能一抖一抖的把它抓进去。本来预计不要1个小时的活，这样下去至少要1个多小时才能把这个活干完。我总结前2车进不来的经验是，第一车是泥巴打滑，车子进不来。第2车进不来的原因是，我们用第一车的抓头修路，抓头贴得有一点厚，抓头贴厚了没有压紧，有点松散。总结前2次的经验，这次就反复把抓头用力趴紧一点，这次应该没有问题了。只要师傅舍得改油，应该能够开进来。我也真的是无语了，这个路到底要怎样修车子才能够倒进来呀？看轮胎压过的地方应该是下面还有稀泥巴，我们先把上面这一层抓头挖开，这些抓头不要浪费掉，只把这些稀泥巴挖出去，一定要清到下面的硬底。所以说做人也好，做事也好，一定要磨刀不误砍柴工，把前期的准备工作一定要做好，不要去他小便宜偷工减料，这样反而得不偿失。这次我是下定决心，一定要把路修好，才让车子倒进来。接下来让我们看这次能不能够倒进来。货车师傅也舍得给油，一把就倒进来了。如果这一车再倒不进来，估计我开了14年的挖机名声就毁在这条路上了，到时候还哪有脸跟别人说自己是老师傅。还好这次没有让我失望，总算挽回了一点脸面。本来刹车抓头就可以把这个屏全部铺满的，结果在路口那里就贴了2车，这下又少了1车。没办法了，没有抓头来了，稍微铺薄一点算了，以后还有抓头拉过来的时候再来整平算了。总共做了1个半小时，600到手。今天的活到这里就干完了。喜欢陈老师的话，给陈老师点点关注，点个免费的赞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陈师傅开挖机只开辣挖机，每年的这个时候，东家都会给我贡献几千money，这是为什么呢？请听我慢慢讲。老板家的房子后面是一座10多米高的小山，山的下半部分是7、8米厚的石头，上面还有10多米高的土。
每当5、6月份梅雨季节的时候，就会垮塌很多泥土下来，所以每年都会叫我把这些泥土挖出去。老铁们，你们看，这个小堵车都被黄土埋在下面，住在这种沙下还是相当危险的。我们先把四周的土清理掉，让老板娘和货车司机把小堵车拿出来。今天老板的预算是3000，问我能不能在3000之内把事情搞定。我跟他说没得问题，直接2000把这个活包给我就行，车子的运费也由我来付。老板娘一口就答应了。以前我们给他挖，每次都至少超过了3000。今年我看垮塌下来的土不是很多，预计还没有10车土，这个土就拉在旁边，才几十米远。我给货车司机一个起步价50一车，就算10车也只要500，我自己还有1500。我挖机这里最多5、6个小时就可以把它做完，所以今天包的这个活还是可以的。由于是滑坡垮下来的土，这个土是非常好挖的，就是车子倒不进来，要甩一次土才能够装到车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些土往后面转，觉得转过了1车土就装1车土出去。这些土由于水分很大，有一点粘货香，我们轻轻的放，少装一点。如果装太满了，货车倒不干净，又给我留半车回来，就得不偿失了。由于距离比较近，而且我又需要抓土，所以我只叫了1个车子过来。每装完1车，车子去倒土的时候，利用这个空闲时间，我就把里面的土抓出来打堆，等车子来的时候就可以直接装，这样就不耽误我的时间。货车倒完土来也不用等待我。这是一个喂鸡的棚子，下面有一个化粪池，老板提醒过我不要把化粪池挖坏了，没想到还是被我挖坏了，赶紧盖起来，别让老板发现。没想到被老板娘立马就发现了，这下怎么办？如果等一下老板不给我结账，这就很棒了。老板娘现在有一点怕我的技术，自己拿个铲在清理台阶和水管上面的土，生怕我又把他的水管挖断。我自己也有一点怕了，生怕再闯一点点祸，等下就不好问工钱了。左边的泥土只有一点点了，我们按照老板的要求把这个地整平，把剩余的黄土全部转到后面打堆。接下来我们挖右边的泥土，右边的这堆泥土有点不好挖，左边是石头，右边是房子，挖机进不去。上面房子的2楼阳台也飘出来了，挖机的臂有一点举不起来，所以里面有好多土，我挖不出来。老板娘说把能够清到的土全部清出来就可以，清不到的地方他就自己拿锄头挖出来。老板娘挖了10多分钟也没有力气挖了，房子里面也流了很多土进去了，我挖机也清不到。老板娘说等我走之后她自己一个人慢慢清理，所以我接下来就只要把这些能够清理掉的松土装出去就行。把最后这1车松土全部打成堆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装车。这里右边的房子靠得太近，挖机有一点不好旋转，这1车装得好憋屈，装了好久。最后一点点土也帮老板清理干净，我多给他挖1斗，相当于老板娘人工至少少做半个小时事。由于没有土了，这1车就只装了1/3，就让他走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车子倒的土处理一下。马路的外面不是私人的土地，所以我们只要把土转到马路外面就行。最后这些挖不进的松土，我们把它爬到马路边边上，然后用斗扒紧。接下来我们到货车司机那里，把剩下的几车土也整平一下。这个倒土的地方是老板娘家的地，
只要稍微把它整平一下就可以。把马路上面的所有土全部挖进来。货车司机总共拉了8车土，我给他400运费就打发他走了，而我自己8天的时间还内挣了1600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没挖钱的样子，这是挖好后的样子，每天多挣几百，就很棒。哦，陈师傅开挖机，只开那挖机。老板和老板娘拿着锄头在这里挖了8个小时土，而我挖机停了，我看着他们挖，挖机照样在计时间，要付我工钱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今天的东家还是昨天那个东家，昨天用挖机给东家的老父亲立了一个纪念碑，东家看我开挖机是开得非常溜，所以今天东家就把我叫过来，要我给他立一根电线杆。立地线杆这种东西，我可是出了名的专业，我自己有专业的布大来吊电线杆，这是别人家的废旧电杆，东家发了400个马尼码的，距离有一点远，我们就加快速度把电杆吊回去。把电杆吊到老板家之后，我们就先给老板挖个坑。老板问我要挖多深，我说我挖坑的标准是至少要挖3米深。老板说那就听我的，才挖了1米深。老板要我把这些草和树清理干净，这些草和树把老板家整个房子的前面视野全部遮挡住了，影响自家的风水。今天刚好借着挖机在的机会，把这些草和树全部要清理干净。下面有一个鱼塘是别人家的，老板叫我把这些草和树全部推到鱼塘里面就行。干这种事情我最喜欢了，可能等下还有鱼吃。老板说门前不能有桑叶树，不吉利，要我把这棵桑叶树也挖掉。我加大油门用力的扯这个根，就是扯不动，然后我就把四周的土挖深一点，直接把树的根全部挖出来，这下就可以把整棵树都挖掉了。挖掉这棵桑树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把前面的这些树也全部要挖掉。这些树刚好把老板家的大门挡住了。当我准备把这棵柏树挖倒的时候，老板说要我把这棵树留着，只要把旁边伸出来的枝挖掉就可以。这棵树是老板小时候种的，对它有浓厚的感情，所以就只留着这棵树没有挖，其他的全部要挖掉。上面还有几根树枝，我们也把它挖下来，然后把这些树枝全部推到鱼塘里面。这鱼塘里面的鱼估计是保不住了。接下来我们继续挖坑，挖出来的土我们放到旁边，等下老板要回填的。坑挖到3米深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吊电杆。这根布带我们还要把它移下来一点，它绑到上面挖机举不了这么高，绑到2/3的位置是刚刚好，整个电线杆的重心就会在下面。放好电杆之后，接下来就是老板的表演时刻。老板说只要我挖机扶着电杆，他和老婆用锄头把这个坑填满。干这种活我是最高兴的，我在这里挖，老板在那里干活，而我的挖机还在这里记工时，坐在挖机里面吃着小零食，看着老板干了半个小时。当我预计老板至少要1个小时才把这坑填满的时候，老板没力气了，他说把绳子松掉，只要电杆不倒就要我挖机填一下土算了。休息了半个小时也好，又不用干活，又没有烧油，还有钱，还是很开心的。挖机把这个坑填起来，只要随便挖几斗就满了，这就是机械的效率，比人工不知道快了几十倍。兄弟们不要眨眼睛，我一抖下去，我再来一抖，2棵树就这样没了。老板在旁边也看傻了，2棵这么大的树，2抖就不见了。是不是开挖机觉得很好玩呀？你们喜不喜欢挖机这个大玩具？
有时候也会给你带来乐趣。这些树枝我们同样把它推到鱼塘里面。接下来老板要我把这块土地整平，他说想在自家门口种点花生玉米。这些木头太重，老板一个人抬不动，让我帮他推到马路对面去。本来想给老板一个锻炼身体的机会，但是老板没有好好珍惜，我一抖就帮老板把木头全部推到对面去了，不用一根一根的挖。这技术兄弟们我还可以吧。把这块地整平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挖松，把它挖深一点，这样老板就不用自己拿锄头挖土了。然后再把大一点的土块爬碎一点。一块这样的土地如果人工挖至少要挖1天，而我挖机挖只要1个多小时就可以把这块地挖好。最后我们把土里面的石头清出来，然后把掉在马路上面的碎土清理干净，就很棒。旁边老板的哥哥让我给他挖一条沟，这个哥哥是他们兄弟中最有钱的，他的座驾是奥迪 A6。由于不用挖多久，所以我只要了一个起步价，200 money 就行。才挖几米长，不到10分钟就挖好了。今天又是完美的一天。大家喜欢陈老师的话，别忘了给陈老师点个关注，点个免费的赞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陈师傅挖墙脚，只挖好墙脚。没错，今天我们的精神就是挖墙脚。连续下了好几天雨，东家的挡土墙倒塌了，倒掉的石墙和泥土全部砸在了邻居的墙上面。老板人在外面不在家，打电话给我让我帮他把石头和泥土清理干净，他又不在家，要包给我，要我出个价。我估计至少要2-3个小时，就报了一个1080的价格。本以为老板会划一点价，没想到他一口就答应了。老板既然这么豪爽，我肯定会把活干得漂漂亮亮的。首先我们把这个小土包挖平，这样挖机才好开到2个房中间去施工。先把石头里面的土清掉，这么做的好处就是在挖石头的时候，石头不会挤压邻居的墙壁。先把石头一个一个挖到这沟里面，然后再把石头全部挖到斗里面，把它抓出来。挖掉一层土，就清掉一层石头。干这种活一定要慢，不要太急，一定要理清思路再开挖。如果一顿乱挖的话，把别人的墙碰坏就不好了。这边上我们顺便给它刷一个坡，防止以后下雨再发生垮塌。每挖一小段，我们就把下面的沟清出来，把旁边的坡也要刷好。这种活只能一小段一小段的做，因为把石头挖了之后，这个路就没有这么宽，挖机就进不去了。石头完全是靠在邻居的墙上面，我们一定要先把石头挖到中间一点来，不要靠着墙就把石头挖起。如果靠着墙把石头挖到斗里面，挖机的斗就会碰到墙，把别人的墙撞坏了，估计今天挖机都找不脱了。这里是倒塌石头最多的地方，石头多滚到邻居家里面去了，下水管也被打坏了。10多年前砌的挡土墙，水泥都没怎么放，倒塌后的石头都是像鸡蛋一样一个一个的。干活还是不能做豆腐渣工程啊，还好这次损失不算太大。如果石头大一点，把邻居家的墙要是打穿了，估计就没有那么好说话了。这个邻居人也蛮好，他只要东家把倒塌的石头清上来就可以。为了防止有泥土掉下去，我们把这个小土包整平。接下来我们把挖机开到邻居下面平里，把刚才没有清理干净的松土挖上来。这个木桥邻居抬不动，我们用挖机帮他挖一下。挖机扎到上面，没有扎到下面这么好挖。
在上面挖的时候，我只把石头挖干净了，因为我知道挖机可以炸到下面来挖，到下面有清这些松土就清得干净一点。这条下来的路，邻居要我帮他堵住铁起来，刚好这些松土就可以放到这里。邻居说他要打10公分的混凝土，我们就只清下去10公分。按理来说这个是要邻居额外付钱的，但是我觉得事情也不多，大概20分钟就能做好。反正我今天包的这个活挣得多，总的来说还是多挣了几百。我做了好事，别人心里也是知道的。因为东家全家人不在家，邻居看我给他帮了忙，就让我中午在他们家吃饭。我觉得这是举手之劳，饭就不吃了。做好人就要做到底，大家说对不对？或许哪天邻居自己家要干活，他也会叫我。多做好事只会让自己的生意越来越好。最后我们把这些松土扒平，然后用力的扒紧，防止下雨的时候洗下去。邻居觉得不够高，让我再挖一点土，把这里堆高一点，防止院子里面喂的鸡鸭从这里跑出来。今天的活到这里就干完了。这是没挖钱的样子，这是挖好后的样子。每天多挣几百，生活多姿多彩。喜欢陈老师的话，给陈老师点个关注，点个免费的赞，就很棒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陈师傅开挖机，只开沙溢挖机。今天这个东家是我的同学，他年纪轻轻就借了一个大别墅，又买了一个小车，每次车子开回家就要倒出去，没有地方掉头。所以今天我们的精神就是把他前面这条马路加宽。上午我拆了一栋房，那边的抓头就运到这里来填路。这个防土下雨就打滑，我们把这个防土降下去30公分，等下用抓头把它填起来就可以了。加宽的这一节马路，老同学没有准备打混凝土，所以等下抓头填着平马路就可以了。因为现在抓头车子还没有拉过来，我们先把挖机开到这里面，把那些积水有泥巴的地方降下去30公分，等下也用抓头把这里填起来。这边的稀泥巴我们全部清理掉，全部清到硬底。稀泥巴打堆之后，我们就把稀泥巴抓到马路的对面。这堆稀泥巴的地方地势比较低，可以用泥巴填掉几10公分，等下泥巴上面再铺20-30公分抓头就可以了。这里清好之后，我们就把挖机开到上面来，然后把堆稀泥巴的地方整平。盖完这里刚好来了一车抓头，我们首先把有钢筋的预制把大一点的混凝土块挖到下面，上面就用细一点的抓头和建筑垃圾铺到上面，这样修出来的路就看不到钢筋，而且路也很平整。越大的块头就要放到越低的地方，露出来的钢筋要把它压到下面去，这样就不会扎到货车的轮胎。装抓头的挖机是一台20吨的大挖机，2-3分钟就有一车。我又要把大块头麻掉，又要把路修平，效率自然就慢了很多，就总有一个车子在等待卸车。装车的时候最讨厌有车子排队在等装车，卸车的时候也是讨厌有车子排队在卸车，所以我不得不加大油门快一点搞，尽量不要让这些车子在等我，这样老板就不会觉得我干活做得慢。快速的把这一车清理掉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到下面去清理了。这里由于我没有挖太深，所以只要大巴车抓头就可以了。货车打滑开不上，我们把它后面的抓头清理一下，让它开上去。接下来挖着抓头往后面甩，简单的整平一下，等下再修得漂漂亮亮的。
当我尬得起劲的时候，有个司机向我招手，他的货车卸住了，要我帮他推一把，他能不能帮他推上去？司机要我用斗挖着他的货箱，然后他加大油门往前面开，只要保证他的车子不侧发就可以了。开了一下没有开动，我要他把车门打开，然后把抓头挖掉一些下去，再把车门上面的抓头清开，这样就能够减少货车上面的重量。这个货车就像人一样，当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只要有人往后面帮他推一把，他就能够找出困境。这个车门一个人扶不起，我们用挖机帮他扶起来。接下来我们继续到下面去，把刚才没做完的事整平。把下面整平后，我们就到上面来整平。先把钢筋放到一边，等下巴的时候，拿个锤子把钢筋敲出来，今天的早茶就到手了。这一堆借做垃圾，由于没有大块头，方便用挖机推土铲推，几下就把这个平推平了。推不到的地方用斗趴一下，把它趴紧。这边老板要我帮他加宽一斗，把这个土清掉，等下用抓头回填。最近的这一堆借做垃圾里面挖了一些碎一点的抓头，整平之后用力把它趴紧趴结实。这个是以前装修时用的石灰，老板说让我把它扔掉，我跟他说别扔掉，贴到瓶里面，日晒雨淋之后就会跟抓头凝固在一起，这样路就会更坚固。这里还有一堆，同样的也把它挖到路上。说真的，这个有一点浪费，但是没办法，他现在拿这些东西没有用了，而且这些凝过雨的腻子粉也用不了了。最后我们就是把这块瓶反复用挖机压过来压过去，压不到的地方就用斗用力的趴紧。压了大半个小时之后，整个瓶就很漂亮了，妈妈再也不用担心车子不能掉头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没干活前的样子，这是修好后的样子，就很棒。喜欢陈老师的给陈老师点个关注，谢谢。陈师傅开挖机，只开大挖机。今天我们来挖一个人生的最后归宿。村里有个老人明天要上沙，我们来给他挖一个丁井。这是这个月的第2个丁井。东家给我选择了一条路线，要我从这里修一条路下去。我看了一下，如果从这里修一条路下去，明天那些上沙的人就不好抬，所以我跟东家说，从下面修一条路上来。路过我大姥姥旁边的时候，我看他土堆堆上面长满了好多的草，每到清明节的时候人都进不来，顺便帮他把草清一下，把四周的场地也清宽一点。我外公也来了，他在旁边亲自指挥，毕竟这个是他的妈妈。然后再挖一些干干净净的黄土盖到上面，把这个土堆高一点，这也算是我的一片孝心了。每次我挖机到这边来做事，我都会帮他把草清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就从下面修一条路上去啊，从这下面修一条路就比较容易多了。这里就只有一个1米多高的台阶，挖机随便把草清一下就可以开上去了。上面这一块地全部是东家的，东家以前的老房子就在这里，房子已经倒塌了，长满了很多杂草，草里面还可以看到没有倒塌的墙。这是老人生前他血种的地方，因为这是老人以前的家。把这些墙全部推倒，我们直接从这里修一条路进去。地师已经看好了方位，打了2个木桩，这2个木桩中间的树就要把它挖掉才行。我们就把这2棵正中间的树挖掉，放到一边，到时候东家自己扛回家。接下来我们把表层的草清掉，
上面的那一层松土也把它挖掉，然后贴到挖机栅的这里，把清出来的草和土整平，挖机就可以扎到这里开始挖钉井了。首先我们叫老板拉一根线，把这个中线放出来，然后我们行3个礼，准备开挖。挖这个井首先取土不能取太多，取太多的话容易把边上的土挖垮了，这样挖出来的井就不好看。东家给我的要求是长挖2.5米，宽挖80，深挖3.4米。我们首先把长度和宽度挖出来，挖出标准的长度和宽度之后，就只要一直往下面挖就可以了。而我的斗刚好是80公分宽，所以只要挖1斗宽就刚刚好。这个角路窄了一点点，人不好从旁边经过，我们把它挖宽一点。挖到1米多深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大斗的取土了。有很多老铁们，他们家乡的风俗只要挖1米深左右，我还是觉得我们这边挖3米多深好一点，毕竟挖得越深就越没有气味，也不怕那些小动物打洞抓到里面去，所以我个人觉得还是越深越好。刚好我们这边的风俗就是挖机能够挖多深你就挖多深，反正挖到挖机挖不到为止。既然挖机都上了，肯定要比以前人工挖的深一点。由于挖到了3米深，下面我已经看不到了，东家就一直在旁边指挥我挖。挖到3.2米深的时候，我挖机够不着了，接下来人工上，继续往下面挖，一定要挖到3.4米深，因为这些土质含沙量比较高，越到下面土就越紧，这种很宽的锄头就挖不进。经过商量，由东家回去取一把2头都是很尖的矛过来。大叔说下面有一点冷，他想上来，所以我们要他先上来。不到一会儿，东家把那2头尖的矛拿过来了。大叔第2次下去继续挖，再往下面挖20公分就可以了。才挖几下就把矛递上来，又把矛递下去，这操作我看不明白。挖到3.4米之后，我们把大叔接上来，让我们看一下挖好的样子，方方正正，非常完美，就很棒。喜欢陈老师的话，别忘了给陈老师点个关注，点个免费的赞，谢谢大家。